都说新疆是个好地方，不光风景迷人，特产也很诱人。所以今天我要带着我们班的孩子一起为家乡的特产设计一个自己喜欢的包装。来，小朋友们，今天呢，老师想要问你们一个问题：我们的家乡有什么特产呢？葡萄干。非常棒。红色。可以看到它的包装就知道里面的葡萄干是什么颜色的呀？这是什么颜色的葡萄干？黑色。这是什么颜色？红色的。红色的，是不是啊？红棕色。对。葡萄。它的核放在土里，浇水。一个人是几张纸呀？2张。你拿我的一个，你是我的。非常好，我先看。可以。紧紧挨在一起的，宝宝。咱们这样子贴，把它这样贴上去。咱们家乡特产的这个袋子呢，放到我们班里的小角落，下次有客人老师来了，我们就可以送给他们了，好不好？现在请小朋友把自己的袋子摆到那一排电梯旁的那个红色的那上面。希望孩子们能更多的了解家乡特产，同时也能锻炼他们的动手能力。朋友们真棒，大家都是小小的设计师。家乡丰富的特产，让孩子们都为其自豪。希望这堂课可以在他们心里播下一个勤劳的小种子，长大之后为家乡的发展设计出一幅自己的蓝图。